1997年5月8日晚上，一架中国南方航空的客机正在空中巡航，航班编号3456，直飞机型为波音737，直飞航线是重庆至深圳。此时飞机上一共有74人，其中乘客65人，空乘6人，机组人员3人。机长在波音737上的飞行时长为3400小时，副驾驶在波音737上的飞行时长为4158小时，但是飞行观察员仅有123小时的波音737模拟飞行经验。当天目的地深圳黄田机场的天气比较糟糕，下起了大暴雨，深圳航管气象台连续两次发出天气预警。第一次预警时，3456航班还没有从重庆起飞，但是航空公司还是允许了3456航班的起飞。飞机经过一段时间的飞行，在晚上9点08分抵达深圳上空，机组人员与深圳机场取得了联系，准备从33号跑道降落。在晚上9点18分53秒，机组人员向地面塔台报告，看到引进灯，塔台答复，检查好，可以着陆。机组人员开始做降落前的准备工作，下面是机舱内的真实录音。我现在过了三天了，我的准备。我为了上班。
现在没有办法这样，你现在五天以下飞机距离接地点十四公里，高度600米。好的。我们飞机啊，现在我就提醒了，我就提醒了。你看这架飞机机上我现在有什么情况？飞机呢？飞机在机上啊，这架飞机机上我。那我建议你要飞机要长时间上面去吧。对对，我现在看的是这位。事故原因，机组在第一次降落过程中，由于下着大雨，看不清跑道，违反规定盲目下降，且判断高度错误，造成飞机着陆后反复弹跳，飞机复飞后，液压系统和应答机等设备已严重受损，加之机长处置错误，造成飞机在第二次着陆时，速度和下降率都过大，导致飞机坠地爆炸，造成机上33名乘客遇难，机组人员遇难2人，愿此类事故不再发生。